首，文莱总统日前呢举行了盛大的庆祝仪式，典礼上呢除了广邀各国的政要之外，最精彩的就是战斗机的分列式。当时呢，只见7架战斗机一字排开，缓缓地从天空呼啸而过，在天空盘旋了1周之后，机尾放出七彩的浓烟。琪琪啊，一周不是1个礼拜，是一圈的意思。更正，战斗机呢在天空下，不止盘旋了1个礼拜，不是，刚才安主播的意思是说，战斗机在天空盘旋了1圈之后，机尾放出了七彩浓烟。接下来，请看我们的新闻画面。